作为世界上最后一个自然衰老的人类，117岁的你我正在接受着全世界的审判。Press X for artificial prolongation. Press 0 to let nature run its course. 然而，尼莫却早已预知到了投票结果。他会在2092年2月12日的5点50分自然死亡，也会在那个时候随着宇宙大坍缩一同重生。实际上，眼前的尼莫只是他众多人生选择中的一种，而他的选择更是从出生前就已经开始了。每个尚未出生的孩童都有预知未来的能力，但在投胎转世之前，遗忘天使会将这一能力抹除。只不过这一次，他们唯独忘记了尼莫，所以带着全知能力的他随即就开始了人生中的第一次选择。然而在十几个可供参考的家庭面前，尼莫选择的却只是一对普通的父母，原因仅仅是母亲身上的味道特别好闻。而随着时间的流逝，尼莫也在父母的关爱下渐渐长大。9岁那年，街边闲逛的他见到了三个邻家女孩，只是打招呼的瞬间，他就预知到了他与三人的未来，他们都会和自己走入婚姻的殿堂，但却是在三个不同选择的人生当中。又过了没多久，睡梦中的他预知到了危险，他的父亲即将酿成大祸。尽管尼莫第一时间起床试图阻止，但显然能够阻止的就不是未来了。门外的父亲在刚停完车后忘了拉手刹，又恰巧在零食中吃到了异物，也就在他愣神之际，车子径直地从斜坡上滑了下去。所以当尼莫跑出门时，悲剧就已经无可避免地发生了。而这仅仅只是一个开始，父亲在这场事故后变得一蹶不振，母亲也因失望的累积演变成了争吵，再到两人的感情出现裂痕，最后母亲更是在一片绿色的森林中宣告了婚姻的破灭。尼莫就这样迎来了他人生中的第二次选择，是跟着母亲永远离开，还是陪着父亲留在原地。一瞬间，尼莫陷入了痛苦的挣扎，因为他知道这个选择会影响他的一生。可轰鸣的火车没给他思考的时间，母亲见到他眼里的犹豫，也只能痛苦地将他留给了父亲。然而就当火车启动的那一刻，尼莫最终还是选择了母亲，他成功追上了火车，而他的人生走向也在此刻进入到了分岔口。时间一晃来到了6年后，15岁的尼莫也进入到了叛逆期，他会时常和母亲顶嘴，也会假装自杀来博取关注。直到这天，班上新转来的一个女生改变了这一切，尼莫一眼就认出了她是小时候的安娜，也是当初三个邻家女孩中的红衣女孩。而只是一眼，尼莫就对她一见钟情了。可在接下来的体育课上，同样认出尼莫的安娜在热情地邀请她一起游泳时，碍于面子的尼莫却下意识地拒绝了。 I don't go swimming with idiots.这句话让安娜对他好感全无，也至此让两人再也没了任何交集。所以在若干年后，当两人再一次在车站相遇时，安娜已经成了两个孩子的母亲，但尼莫却仍旧是孤身一人。百感交集的他思绪万千，他开始反思，如果当初的自己没有选择拒绝，是否又是另一个结局呢？一瞬间，他再次回到了那片海滩，原来这一切只是他看到的未来。这一次，当安娜对他发出邀请时，他没有选择拒绝，而是坦诚地告诉他自己不会游泳。安娜听后不但没有嫌弃，反而被他的真诚所打动，两人的关系也至此变得微妙了起来。然而造化弄人的是，这天母亲带回来了她的新丈夫，可他却同时也是安娜的父亲。但情侣秒变兄妹的狗血剧情非但没让两人尴尬，反而让热恋中的他们感受到了别样的刺激。在偷尝禁果后，两人甚至私下约定了终生，可纸终究是包不住火的，他们的不伦之恋还是被父母发现了。安娜的父亲当场提出了离婚，并决定带着安娜永远地离开这座城市。所以尼莫也再一次地来到了人生的分岔路口，他可以选择不屈服于现实，不让安娜从自己的身边离开，这样在不久后的未来，他会顺利和安娜走入婚姻的殿堂，也会顺利地拥有两人爱的结晶。可在他34岁的那一年，他却会在一次开车回家的路上遇到一场意外，导致连人带车一起掉进湖里，最终因为不会游泳而被活活淹死。于是为了不让悲剧发生，他只能选择被迫与安娜分开。在离别前夕，安娜哭着告诉他这辈子非他不嫁，并约定两人一定会在灯塔处重逢。可青春期的两人还没意识到的是，他们的人生其实并不由自己掌控。母亲撕掉了安娜的来信，而尼莫最终也没在灯塔处等来安娜的身影。时间就这样无情地流逝着，人到中年的尼莫仍旧孤身一人，他始终没有放弃寻找安娜，也始终相信安娜仍在等他。每次从灯塔离开前往车站时，他会习惯性地给乞丐留下一枚硬币，但他不知道的是，每次等他刚一离开，安娜的身影也会随着人群走出车站，他们就像两条永不相交的平行线一样，始终都在经历着错过。直到这天，车站的乞丐倒下了，尼莫没有选择袖手旁观，而是赶忙拨打了急救电话。就这样，他的善良有了回报，无数次错过的两人终于重逢了。可在激情退却之后，安娜恢复了理智，她这些年来始终都在等待着尼莫，甚至早已将这种等待变成了生活常态。所以当她真的等来了结果时，她却发现她需要时间来重新适应了。于是她给尼莫写下了她的电话号码，并约定2天后再来灯塔处找他。
可下一秒，戏剧性的一幕发生了，突如其来的雨水刚好滴落在了纸条上，他就这样失去了联络安娜的唯一方式。但他并没有死心，他决定继续去灯塔处等待。然而这一等，等来的却是他的孤独终老。可这仍旧不是故事的结尾，别忘了他还有预知未来的能力。于是念头一转，他再次回到了九岁那年的车站，只不过这一次他选择了父亲。可跟着父亲的生活显然更不如意，在那起事故的影响下，父亲很快就因精神崩溃丧失了自理能力。尼莫在一边上学一边打工的同时，甚至还需要承担起照顾父亲的责任。这繁重且绝望的生活也逐渐让他变得沉默寡言了起来。直到这天，在学校的舞会上，他被一个刚和男友分手的女孩突然叫了出来。他好奇地询问女孩为何会知道他的名字。爱丽丝告诉他自己是他小时候的邻居，也是当年那个街边的蓝衣女孩。随后他又希望尼莫能够安慰一下自己，可尼莫绞尽脑汁憋出来的也只是几个关于火星的名词。爱丽丝被他逗笑了，打趣的让他发誓如果自己死了，让他一定要将自己的骨灰撒在火星上。也就在这一刻，爱丽丝的直率和大胆仿佛一束阳光一样，再次照亮了尼莫逐渐封闭的内心。他发现自己不受控制的爱上了他。可到了第二天，当他鼓起勇气表白时，爱丽丝却已经和前男友死灰复燃了。他这才发现原来自己只是一个小丑。落荒而逃的他没能控制住内心的崩溃，由于车速过快，他一个不慎导致轮胎打滑，直接撞下了山崖。当他重新恢复意识后，他就已经全身瘫痪地躺在了病床上。这样的结果显然不是他想要的，于是他重新回到了表白的前一刻。无论爱丽丝是否还深爱着前男友，他都不想给自己留下遗憾了。他向爱丽丝大胆地表达了自己的内心，可得到的却仍旧是爱丽丝残忍的拒绝。失望之下，尼莫决定将一切交给命运。他对父亲立下了誓言，决定跟舞会上遇到的第一个女孩结婚。也就在当晚，珍妮走进了他的视线。而更为巧合的是，珍妮正是当年街边的那个黄衣女孩。在回去的路上，尼莫暗自给自己定下了许多人生目标。他要娶珍妮为妻，要和她生两个可爱的宝宝，他要变得非常有钱，要有带花园的豪宅，也要有一台红色的敞篷跑车。多年以后，当他达成了以上的所有目标，他却发现自己成了一具没有灵魂的躯壳。这时候的他终于意识到，他好像并没有爱过珍妮，他的内心深处始终都是爱丽丝的身影。在无尽空虚的折磨下，他将所有的财产划分给了珍妮，并将自己失去灵魂的命运交给了一枚刻着 Yes or No 的硬币。硬币的抉择让他躲过了疾驰的火车，也让他在一个新的城市冒充了他人的身份。在被带到酒店后，他又接到了一通让他赶紧逃走的电话，可命运还是让他留了下来。所以等到他被杀手一枪毙命的那一刻，他再次回到了和爱丽丝表白的场景。为了不伤害珍妮，也为了不让自己的余生在痛苦中度过，他没有给爱丽丝拒绝的机会，而是用他许下的关于火星的誓言强势地发起了进攻。这一次他终于和爱丽丝有了结果。可就在婚礼结束的路上，油罐车的爆炸瞬间让喜剧变成了悲剧，妻子爱丽丝当场死亡，尼莫也被烧去了半张脸。极度的悲伤让他看透了一切。等到火星被开发的那一天，他完成了自己的誓言，将爱丽丝的骨灰撒在了火星上。但在归途的过程中，飞船遭遇到了流星群的袭击，他的这段人生也在此刻画上了句号。可这同样不是他想要的结果。他回到了和爱丽丝的婚礼时刻，成功躲过了油罐车的爆炸，甚至也有了两人爱的结晶。但玩弄命运的人终将被命运反噬，两人的婚后生活并不幸福。爱丽丝毫无征兆地患上了抑郁症，她彻底将自己封闭了起来，并抗拒和尼莫的任何沟通。直到她再也无法忍受的这一天，她终于对尼莫说出了心声。她仍旧深爱着她的前男友，这种无法抑制的情感让她在婚后陷入了愧疚的深渊。她不愿继续这么相互折磨着对方，所以在当天晚上，她就悄无声息地离开了。不久后，爱丽丝成了一名理发师，前男友的老旧相片成了她的唯一慰藉。但何其讽刺的是，当前男友真的来到了她眼前，她却并没有认出这个所谓的挚爱。似乎尼莫的所有选择到头来都是以悲剧收场。但别忘了那个117岁的尼莫，在他即将自然衰亡的前一刻，他终于从无数次的抉择中找到了人生的最优解。因为不管他如何选择，安娜的身影始终出现在他的所有分支中，或是素不相识的路人，或是同事的妻子，又或是在火星归途中一同消亡的同伴。他终于明白，不管命运如何推着他向前，唯有安娜才是他的命中注定。这一刻，所有的一切归于虚无。九岁的尼莫从幻想中收回了思绪，在知道了所有人生剧本后，这一次他没有选择跟着母亲离开，也没有选择陪着父亲留在原地，而是奔向了一条属于自己的崭新小路。在这条人生道路上，他仍旧会遇到那个自己最爱的，也同样是最爱自己的安娜。他们同样会面临苦痛，但最终他会在灯塔处等到安娜，他的人生再也不会留下遗憾了。这就是尼莫的故事，也是一个关于爱和选择的故事。虽然命运给了尼莫修改人生的特权，但却让他尝尽117年的孤独后才给他正确答案。而对于没有特权的我们来说，无论你的选择是苦难还是幸福，都希望你能在不留下遗憾的同时，听从你的内心。